尊重和欣赏。Respect and appreciate. Excuse me. What? I'm washing the dishes. Can you just say excuse me before you push me out of the way? So we just in America when you get excuse me? I know. Well, I mean, it helps. Right? To be nice. Okay. You're very good, dear. Thank you. Doing good. You're welcome, sweetie. So now we're going to talk about respect and appreciation. Excuse me? Excuse me? I didn't say thank you. Oh, I didn't stand up here. But I was here first. So okay. You have to respect the fact that I was here first. I suggested. So what excuse would me? Ex- yes. Okay. Okay. Can you let me stand here? Can I let you stand here? Well, because you're so lovely, yes. Okay. Sure. Okay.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That's showing respect. Okay. And appreciation. Well, let's give you an example. Let's go to, I want to go to the ball game. I want to go to the baseball game. Why do you need to go to baseball? Because I want to go see it. Come with me. No. Oh, that's right. You want to go to the art museum. I don't want to go to the art museum. I want to go to the baseball game. Well, I'll tell you what. Mm-hmm. I respect that you don't want to go to the baseball game. That you want to go to the art museum, so I will give in. I respect you enough to go with you to the art museum. I've never been to an art museum, mm-hmm. so maybe I'll learn something. Mm-hmm. Okay? Okay. Right. So, what's it called? Respect and appreciation. Appreciation? Yeah, right. Appreciation. Yeah, I appreciate the fact that you want to go to the art museum instead of a ball game, so I've considered to forget the ball game and go to the art museum. Appreciation. I appreciate, yes. No, I just said, look, you're very beautiful. Appreciation. Mm-hmm. Yeah, I appreciate you helping me with whatever it is that you help me with. Different. Yes, no, that's the same. There are different types of appreciation. Appreciation? Yeah. Your appreciation is just look at, wow, this man and this woman. Yeah. Wow, very handsome and very beautiful. So, appreciation, wow, you look at your body, very good. No? Yeah, that's another form, but we're a couple, so we're husband and wife. So, I appreciate the way you help me do things, and you appreciate the way I help you do things, right? I help you with English, and you help me with Chinese sometimes. This is hard. No, yeah, no, it's, yeah, I'm telling you, I appreciate. I know you're very busy, and that you take the time out of your day to help me. So I appreciate your time. No. Yes, that's appreciate. So we'll, I don't understand appreciate. Okay, appreciate. Mm-hmm. So let me give you an example of appreciate. Mm-hmm. How about if I give you an example of appreciating your time mm-hmm. to help me? So mm-hmm. you are very, very busy, mm-hmm. okay? Working on a project, or you're very busy, you have no time. Mm-hmm. And I ask you a simple question, like, where can I put this? Okay, very easy, simple, silly question, right? Where, excuse me, you're a very important person. Mm-hmm. I'm just cleaning, mm-hmm. okay, or whatever. Where can I put this? Okay, so I appreciate you taking the time to help me. Mm-hmm. Tell me where to put this, or where does this go? Okay. Yeah, whatever. Right, just leave it there, right? Mm-hmm. Yeah. Thank you. I appreciate it. Thanks. I appreciate your time. Yeah, I appreciate your time. Okay. Yes. Okay. That's one way of appreciating. Thank you. Appreciation. 所以大家看我刚才的时候跟老公聊天啊，然后就是我们两个在对那个尊重和欣赏。
这个单词，我用那个 Google 那个软件翻译出来的时候，尊重的时候就是我们理解是一样的，然后欣赏的时候，他刚才在给我解释那个意思，更多的意思是代表什么？代表一种感激。如果你帮助了我，你用你的能力啊，或者用你的时间啊，然后帮助了我，我对你是非常感激的。实际上的时候，我想给他传达的是欣赏这个概念，就是我很欣赏你，然后我会尊重你，因为尊重的那个中间呢也有欣赏的那个成分在里面，就是我欣赏你，我尊重你，我尊重你，我很欣赏你啊。但我刚才的时候我没法给他解释得通，他可能也不知道我要表达的意思，所以欢迎那个就英文特别好的朋友们告诉我一下，就是在英文当中我要欣赏这个人我该怎么说。就是我一般是对那个男人说哇 you're very handsome， 对女人说哇 you're very beautiful， 所以更多的时候这种赞美之词我现在还没有学会，有时候这个 Google 翻译也是有点不到位哈。所以请大家给我指点留言。今天就是我重点想聊的时候，就是聊尊重和欣赏的这个内在的一些东西，让你感觉到很舒服，就是人和人之间在相处的时候会很舒服。其实也是从我跟老公的相处当中的时候，就是你慢慢的会体会到这些东西。最早的时候就是我老公在有一次他也是就在洗碗，就像我片头的时候就是播放那个小片段一样哈，那个当时演的没有当时发生那么真实。当时我老公正好在洗碗，因为我们家那个垃圾袋就是在那个洗碗槽的下面，我走过去的时候，因为他洗碗的时候他其实没有用脚，没有用太大力嘛，我走过去，我然后把他一推，我把那个盖子一拉开，我老公当时很诧异说 excuse me， 我突然就觉得哦，我的动作是不是有点太粗鲁哈。所以后面我在慢慢观察他的时候，就是他或者是要我干什么的时候，就是他会用请啊，会就是稍稍等一会儿啊，或者是干嘛干嘛，他会有一些礼貌的用语先放在前面，或者的时候经常的时候就会道歉，就是啊对不起啊，我好像是这个东西的时候我没有先问你啊，就是 my fault 就是我的错哈。然后那个有一段时间的时候，在 RI 的时候，我们家做了一个 Airbnb， 当时的时候就是家里面都住满了，就因为每个房间只能住两个人，住了六个人，所以有时候那个卫生间要卫生间的时候呢，大家就会打架。他不是真的打架，就是说大家都在那一时刻的时候去争卫生间，所以经常我们家的下面那个房间的时候，他们会就排到那个墙角。我有一次的时候，我也是觉得很好玩，我说你们都排在这干什么，他们就是等那个人出来好上卫生间。其实就是在我以往的生活经验当中的时候，就是遇到这种情况就是啪啪啪敲门，赶紧出来，我实在忍不住了。但是他们的时候好像在那里动了的时候，他也不会说去催那个人出来。这个我理解是一种尊重的一种文化，就是我们互相之间的是一种尊重。所以在这里的时候我就聊一下，就是夫妻之间其实他也是需要尊重的，就是你不能把你的意志你的理念强加给另外一个人。就像我现在跟老公一样，我们两个语言不是很通，互相之间的时候沟通有问题，但是我觉得恰恰这也是一个美好的一种方式。就像谈恋爱的时候，你不知道那个人，你老想去了解他到底什么样的人什么样的人，当你了解了之后，结婚了之后，然后过了之后，然后可能慢慢的时候就会觉得你只不过这样，心里面再没有那些尊重的那些因素存在，那么婚姻的时候到后面就会反正也不好说哈，也不是说每个人都这样。就是说有一种方式它是存在的，就是当你一辈子的时候把对方也当成一个可以探索的像迷宫一样的，你总是想的时候这个事情发生的时候他是怎么想的，然后他的文化环境他的那种背景啊，或者他
生活的那种常态的时候，他会带给他的时候，在这一时刻他的反应是什么。所以有时候他的与我不同的一些东西，哎呀，我会觉得很诧异。好的我会觉得更好，不好的时候我后面会用我自己理解的方式，然后跟他一起在交流。就是他没有说当时的时候你当时就给他那个一定要给他纠正过来，就是按照你的方式。我们很多时候想采取我们的观念跟我们的方式去纠正那个人的时候，一定你是觉得这个事情你很有把握，你很有能力，然后你认为你是绝对对的时候，你就特别想去纠正他。当你对自己的时候不是那么太认可，然后你就觉得他表现出来这种方式是不是可以有更好的一种解读呢？你当时不确认这个东西的时候，你没有想到去纠正它。所以这是我跟老公相处的时候，因为语言不通带来的一种好处，也就是彼此尊重，他尊重我的习俗，我尊重他的习俗。这我想聊的就是第一个，就是夫妻之间就是尊重和欣赏。就像我每一次我的那个 Chinese 的一些东西他都认为是中国的传统，好像也无伤大雅，他觉得这个东西挺好啊，没有什么不好的。好，这是夫妻之间。第二个话题呢，我想聊一聊就是大人和小孩之间。经常的时候我回到国内去，这一次就是我在坐高铁，然后一路上的时候有一个大人不断的在教育那小孩，你不可以这样，你不可以那样，就是整个那个大概四个来小时的时间，他在我前面一直在教育小孩。其实我倒是挺难过的，就是为这个大人也为这个小孩，因为大家没有彼此互相尊重。我想说这么一个事例，就是前两天的时候我跟老公一起到我们旁边有一个教堂，然后当教堂那个整个结束的时候，我们就到了一个楼底下，楼底下就是大家互相之间彼此认识啊，彼此聊天的一个地方。但是有一个人看到我们，因为我们第一次去了教堂哈，他看到我们的时候，他也就是过来跟我们在聊天，主要是跟我老公聊了，我就站在旁边看看他们。看他们的时候，当时那个就是他们家小孩，他有两个小孩在里面的时候就是来回跑，我们的咖啡正好就放在那桌上，然后那小孩跑的时候就是把那桌子撞了一下，就咖啡的时候当时就洒在那桌上哈。然后妈妈就过去的时候Honey, stop, 然后就说你请你到那边去玩一下哈，这边的时候你看这桌上咖啡都洒掉了，请你到那边去。唉，但是我看着妈妈这种态度哈，我就觉得不是像我们有时候看有些节目一样的，你好像是尊重那个小孩，你一定就是呀蹲下来跟他说话呀，然后的时候当时很亲切，过后的时候就是小孩反正是小孩嘛，反正也无所谓，他也没自己思想，也没有什么。但是小孩的成长过程真的大人是以身作则的，他模仿能力，他模仿你的所有的东西，到后面他就成长为就是有时候可能是你心目当中不希望的那样，但是你的言行带给他已经是那样。所以这个小孩子的时候就在我们在聊天的过程当中，哎，他从那边拿了一些餐巾纸过来，他就开始擦那个桌上的咖啡。你知道当时这一幕其实让我心里面还是挺有感触的。包括我们后面走出去的时候，小孩子六七岁的孩子把那门 hold 住让我们走出来，因为他是小男孩。所以绅士的风度是怎么养成的，就是你的言谈举止一定是给那个小孩是一种示范行为。就是我们的时候在谈那美好的东西的时候，一定想想自身的行为给周围的人有什么影响。这就是我感触到那种互相尊重的第二层。然后第二层的这种原因就是我们也要尊重小孩，当然肯定是包括那种你觉得他不太成熟，你觉得他没有自己有力量的其他的人。第三个尊重呢，就是在公共空间当中的互相尊重。这个是我感触特别深的，因为如果你在美国啊，你然后
就像我刚开始来的时候，我自己也不知道，比如说你推开门的时候，在中国你推开门然后你就进去了，也没有谁给你把门留住然后等到你后面人过来。但在美国的时候，就是你推门走进去的时候，你已经看看你后面是不是有人跟到你的后面来。那如果有人跟到你后面来，你可能会把门给他留住，然后让他走到这儿来，或者他走进去，或者的时候他接住你，然后他的手把门推住，然后你才可以走。这是公共空间的时候，大家就是彼此互相的时候，这个我觉得是什么呢？我也可以把它理解成尊重的一个小分支。就像这个当中我印象特别深的，就是这次我在穿越美国从西部开到东部的时候，那天在加油站，在加油站那天的时候，就是当我从那个便利店里面往外走的时候，我出了门出来，然后正好斜的那个斜道上这么走过来一个男的，他当时穿的就是一身的工装，就是油乎乎脏兮兮的哈、他这么走过来，其实我当时我也没想到要干嘛，我就想到的时候我已经出来了，我就这么走的时候，他就对我说了一句话，就是 Your dress is beautiful。 哦，不是，他说 Your dress is nice。 他然后说的特别快，因为真正的美国人的发音不像我们看那个教材一样的，就是发的特别清晰，一个个单词特别清晰，很少有连读。美国人的发音都是含到嘴里面的。我说 What？ 然后他又发了一句 Your dress is very nice， 但是又说的特别快，我还是听不懂，我这英语还是听不懂。他又说了一下，直到后面他一个一个单词蹦出来，我终于知道他是在赞美我的时候，我内心里面真的非常非常的感动。我 thank you， 然后那种其他的语言都没有太多的那种说，就是也说不出来。所以就是在美国的时候，就是你不管是你的地位高还是你的地位低，大家的时候就努力就是做到一种互相尊重。就像在公共空间当中，你不可以大声说话，在不能吃东西的地方你不可以去吃东西，就是他有一些规矩，就是他没有说啊，我一定拿着牌子写到这儿，但是他们这种传统一直传承下来，就是后面的人自然习得这些东西。我觉得这个是给我感触特别深，就是在美国社会的时候，你走到公共空间当中的时候，你真的不会去为一些小事而来吵架，就是有时候别人蹭你一下碰你一下，或者是拿眼瞪瞪你啊，或者是这样哈。这边的时候倒很少，反正每个人都活得很自我，就是有自己的那种就是你觉得是以自我为中心也好，你会觉得他是怎么也好，他反正他也不干涉你，而且他还对你会特别谦让，这是让我觉得在美国特别舒服的一个地方。昨天那时候看到李银河大师的一句话，我也挺有感慨的。当时他在说他写了一篇文章，因为人慢慢老去的时候心态就会慢慢的放得很平和，他看到网上的时候有人这么称呼他，就说那个写博客的人，他当时心里面稍稍有点无奈跟失落，因为李银河大师对我们国家的性学然后那种推动跟那种促进，他的贡献应该是巨大的。所以我们想到中国的性学大师第一人一定会想到李银河，这是我的脑海当中，包括后面出来很多人我都记不住，但是我记住了李银河。还有的时候他有一句话对我印象也特别深，他说他当时在美国博士毕业的时候，他一定要跟他的当时的爱人王小波要回到中国去。为什么？他觉得这个国家再好，这个地方再美，但是你没有那种亲近感，你不觉得这是你的家园，你不觉得这个地方的时候你要去为他做什么，但是的时候你就是你生你养你那个地方，你有深深的感情。其实我到现在的时候也是，为什么就是说我把我的东西想分享出来，也就是真的我特想的时候，就是
在我们这个民族，我们中国人这个当中，我们能尽量的不带偏见的，然后努力的打开自己那些思维，我们也学到没有那种特别狭隘的那种心态啊，特别狭隘的那种心态，就是你能包容，你能接纳别人的好和不好，然后把自己的好慢慢的去感化他，让他认为这种是真正的好，就大家生活在一种很美好的一种环境当中。这是我越来越感觉到我做这个频道的价值所在，不是一定要努力的去秀各种恩爱呀，各种就是说搞笑啊那些啊，我只是让这生活的时候就是更有希望一些，就是我们不仅仅活着我们现在，活着我们的当下，那么我们的未来一定会是更加好更加美的，我们的小孩会生活在更美好的一种状态，因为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只是一个传承的一个作用，也就是一缕纽带，就是在我们的身上或者他们会延续了更好更美的那些基因，他们以后我们希望的以后的人类社会，大家会更平等更包容更互相尊重更活得自我活得滋润，所以尊重和欣赏真的是奠定了我们人类美好关系的一个基础，真的是值得大力提倡的。我尊重你的习惯，我尊重你的行为方式，我尊重你的言语表达，只要你的心是向善的，只要你的行为是美的，我们一起努力的时候创造一种更和谐的家园，让我们出门就看到鲜花，听到鸟叫，然后看看蓝蓝的天空，真的很美。要我们一起前行。Let us go forward together.